这辆从香港开过来的奔驰 GL500，大哥描述年审将至，打方向就可以听到嘎嘣嘎嘣响，在当地年审这是过不了的。于是大哥联系了当地的 4S 店，却被告知方向机损坏了，没得修，只能更换。一条新的总成报价49800。从内陆订货还需要1个星期，大哥当场就受不了了，没几天就要年审了。幸好大哥刷到我们专业维修方向机的视频，不仅修得好，而且当天还能交车，直接从香港开车找了过来。视频都看到这里了，不妨点个小红心，避免以后有需要找不到了。80%到90%方向机都只是小毛病，原车件能修则修。如果你的爱车方向机也出现异响、打方向尘等问题，也可以评论区留下你的车型。